我真的无法形容，就是一定要来亲眼看一下印尼第3大火山宁贾里火山。Hi, hello. Strawberry garden. yeah. 要不是认识印尼人，可能没有这个待遇，而且我们也吃不到这么地道的一些早餐。跟着本地人，真的可以吃到本地菜，太美了！这个民宿，哇，我已经爱上这里了，真的。现在是凌晨3点钟。我们准备出发去看日出了。现在阿迪说他已经在外面等我们了。Hello, Molly. Hi. Hello, Molly. It's too early. 外面什么都看不到。现在阿迪开车带我们去那个火山下面的村庄，可能要2个小时。2 hours later. 啊，大家，我们刚才一路上，虽然说路很黑，然后也很曲折，但是我们看到了很多星星，超美的星空。可惜我就是没拍出来给大家看。反正就是这边星空超级漂亮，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现在我们应该在山里面了吧？现在外面温度很低，其实还有点冷。现在是18度，然后可以看到这个星空了吗？哇，超漂亮！刚才阿迪跟他的朋友出去了，他让我们在车上等。我猜他们应该是去祷告去了吧，因为整个龙目岛这边，都是信仰的伊斯兰教，他们有很多穆斯林。然后一路上我们也听到很多的那个穆斯林祷告声，就是清真寺播放的声音，一路都是。我们现在在这里给大家看一下，不知道你们看得见。我们现在在龙目岛的北部，离宁贾里火山很近。我们要去看那个火山下村庄，那你看日出，顺便还能看到火山，哇，超美。那我们等阿迪他们一会儿，我们再出发。哇 ，so cold. After praying. Yeah. So Adi, are you Muslim? Yeah, Muslim. Oh, okay. You pray every day? Yeah, 1 day 5 times. Oh. Start 5 a.m., 11:30, and then 3 p.m., and then 6 p.m., and then 7 p.m. 5 times. 哦，刚才阿迪告诉我们，就是他是穆斯林，他一天要祷告5次。就是他刚才有讲了他的时间，从早上的5点钟开始，到晚上的7点钟结束，就一天要祷告5次。现在呢，我们要爬山了。阿迪说大概15分钟，15分钟的路程，就是上坡去到那个上面去看日出。现在是说错了，我现在有点精神恍惚。现在是早上的5点43分，我真的无法形容，就是我也拍不出来它的美，就是一定要来亲眼看一下。这个就是印尼第3大火山宁贾里火山。哇，终于天快亮了，现在马上要日出了。大家可以看到我身后吗？我身后就是那个就是宁贾里火山，然后这个就是火山下的村庄，非常的美，非常的漂亮。然后我前面呢是一片稻田，这个稻田也很美，就是日出就是对着这片稻田的。
放一下全景给大家看吧。哇，超美的这一片火山下的村庄。我们现在是在一个小山坡上面，这里就可以看全景。然后这个地方呢，也有3个可以拍照的点，一个是最前面那里他们站的那个地方，这边呢就是稻田，可以看到日出就从那里出来。然后这个秋千那里可以拍照，可以拍很美的照片。然后最下面的那个地方也可以拍全景。如果来龙目岛，一定要早起一次去看日出。Bukit Selong 就在林贾里火山附近，走上山丘只需几分钟。天一亮，整个森巴鲁山谷就在脚下慢慢苏醒。林贾里火山是龙目岛的守护神，海拔超过3700米，是印尼第2高的活火山，也是印尼第3高的山峰。它不仅壮丽雄伟，也孕育了周围肥沃的土地，让村庄和农田生机盎然。现在呢，我们就坐在这个小山坡上面，就是静静的等待，就是天更亮，然后更多光线洒进来的时候，这个稻田会非常美。现在其实已经有好几个印尼本地人，还有几个欧美游客跟我们一起就是坐在这里。其实人不太多，相比波莫来说，这里人真的少太多了。然后呢，其实这上面挺冷的，今天我们看温度是18度，就现在18度的样子。我觉得还是要带一件外套会比较合适，因为它有风，就是吹到身上很冷。然后可以看到对面的林贾里火山。其实那个林贾里火山呢，我们这次就没有计划了，因为这次不想那么累。这个林贾里火山其实是在全球都很有名的一个火山徒步路线，非常美的一个火山徒步路线。我觉得大家如果有户外经验，然后喜欢徒步的话，一定要尝试一下林贾里火山。我们打算如果下次有机会的话，可以参加一下。那如果爬不了林贾里火山，也可以像我们这样来这个小村子，这个村庄超美，这个山顶上可以看到超美的林贾里火山，还有稻田。我们现在坐在这里多欣赏一下美景吧，毕竟今天是2点多钟才起床，非常累。阳光洒下，稻田像拼布般铺开，绿色、金色和深棕交错，仿佛大地编织的华丽毯子。山谷空气清新，带着泥土和青草的气息。深吸一口，感受火山滋养的土地。此刻，时间过得很慢。世界只剩阳光、山谷与静谧的律动。在林贾里火山脚下，有一个被火山与稻田环绕的高山村落森巴鲁，居民大多是萨萨克族穆斯林，这里生活节奏慢而真实。森巴鲁也是攀登林贾里的主要起点，很多背包客会在这里住一晚，适应气候，感受山脚下的生活。来到这里，时间会慢下来，心也会静下来。火山滋养了这片土地，人们相信山有灵，地有生命，因此对自然始终怀着温柔的敬畏。在这边可以看到当地妇女的穿着就非常的穆斯林，就跟在巴厘岛的完全不一样。巴厘岛是信仰的印度教，在龙目岛呢是信仰的伊斯兰教，所以这边穆斯林很多。他们妇女都是包得很严实，有的只露出了一双眼睛，所以这一点还是挺不一样的。就明显的感觉到龙目岛无论是在风景啊、环境啊，还有人们的穿着上面，都跟巴厘岛有很大的区别。怪不得他们说龙目岛是20年前的巴厘岛。其实就开发程度来说，龙目岛确实会比较落后，可能真的像是20年前的巴厘岛吧。其实本来我们已经买了早餐的，
那阿迪说可以尝试一下他们当地人的比较 local 的食物，比较有特色的早餐，所以我们决定跟他来吃早餐。哇，这个也是可以看林加里火山的，当地人的一个早餐店啊，它就是让我们试一下，就是本地的一些食物。There are many avocado. 这个餐厅呢，它的风景就是林加里火山，就在我们身后。它这里面种的全是那个牛油果树，上面全是牛油果。就是阿迪刚才帮我们点好了主食，然后我们自己来点饮料。它其实饮料的价格也蛮便宜的，就是当地人的一个消费，像是茶啊这些都是8K、10K， 果汁啊这些是20K、25K。然后这个村子呢，感觉是产那个牛油果的，因为这边很多树都是那个牛油果树，然后上面结了很多牛油果，所以我就点了一杯牛油果汁，尝一尝印尼的牛油果汁，而且在这个村子是特产，非常浓郁，好喝，而且这个挺便宜的，才要10K。哇 ，Thank you。哇 ，fish。哇，一大早，这是早餐吗？哦，soup， 这个是汤，然后这个是鱼。看一下我们的早餐，2条鱼，2个人分，然后有一个汤，然后米饭。哇哦，这是我没见过的吃法。这个早餐真的有点硬核，就是一大早就开始吃鱼。阿迪跟我说这是这边的特色早餐，我也不知道，反正就是，我觉得早上吃米饭已经够硬核了，而且早上还要吃鱼。天哪！试一下，试一下。这个是一个蔬菜汤，其实我们最近在印尼基本上没吃蔬菜，所以我这几天真的很想吃蔬菜，感觉是那个木薯吧。还是什么瓜，还有它那个叶子，就是那种蔬菜汤，只不过我不知道这个是什么蔬菜，有点像南瓜又不像南瓜，我觉得是木薯吧，我也不知道哎。哦，南瓜，他告诉我们是南瓜，是南瓜，品种不一样的南瓜。I'm not good at eating with a spoon. OK 。他告诉我他不太擅长用勺子吃饭，那他用什么吃饭呀？叉子啊？哦，手抓。啊，with hand。哦，他们是用手抓。Tomato, and then the vegetable, and then rice, and then like this. 很新鲜，这个鱼，有一点点辣。还蛮入味的，我觉得还挺不错的，没有我想象中早上吃鱼肉啊这些那么油腻。他们这一点跟马来西亚那边真的很像，因为都是穆斯林的原因吧，就是他们的饮食习惯啊，还有吃的口味啊，像他们那个昨天晚上吃的那个饭，就有点像nasi lemak，就是在马来西亚吃的那个纳斯尼玛那种饭。我们在这里买完单过后，老板还送我们牛油果，就是他在树上现摘的牛油果给我们吃。怎么吃这个？就这样直接吃呀，因为他们这里种了很多牛油果，哇，非常的新鲜。超级新鲜的牛油果。要不是认识印尼人，可能没有这个待遇，而且我们也吃不到这么地道的一些早餐，还不错啦，是一种很新的体验。
ticketing include your eat 哦，包括 How much Yes. one person? 25K, no problem. 25。他说25一个人，但是你随便吃随便摘。Okay, can you eat until you full? 哇哦，他要吃到爆。Can I take away or only in there? In here, if you take away maybe 1 kilogram, 6 or 700K. 哇，新鲜的草莓。Thank you。哇，这个草莓，新鲜的草莓，我们也没想到我们会来摘草莓，是因为刚刚路过这个村子，然后阿迪说这里面盛产草莓，就是我看到每家每户都在做这个，其实有点类似于我们那边的那个草莓园的那种，就是火山下的那个村庄。然后他说这个门票是25K 一个人，草莓吃到饱，就是在这里随便吃随便摘。但如果你要带走的话，是按多少钱来算 ？OK， 尝一尝印尼的草莓。我觉得跟我们那边草莓差不多耶。大家看，这一片都是种草莓的地方，草莓基地耶。森巴鲁位于林贾里火山脚下，高海拔、凉爽气候和肥沃火山土壤让这里成为理想的草莓产地。当地草莓甜美多汁，也吸引了游客来采摘，形成独特的农旅体验。在这里，可以一边摘草莓，一边感受群山与稻田交织的宁静氛围。找到一个很大颗的，大家看这一颗好大一颗。摘草莓，我已经很久没有摘过草莓了。哇，阿迪又帮我找到2个很大颗的，哇哦 ，beautiful， 咦 ，nice。大家看这颗草莓好漂亮，这边风景真的超好。Hello. 哇 Strawberry Garden. 刚才我们不是去了那个草莓园吗？那个草莓园的门票是25K 一个人，10多块钱一个人，就是随便摘随便吃，但是不能带走。你如果想要带走的话，就是按重量来计费。我不知道，我忘了具体是多少了，好像600-7001公斤还是怎么的。然后我们最后带走了1.7公斤，我们4个人，老板还是给我们算了，一共是100K， 相当于就是我带走的那些他都免费送给我。哇，突然在印尼也得到了折扣，真的很开心。我觉得这种体验就是要跟印尼的朋友一起来，因为作为游客其实很少能玩到这么深入，来体验当地的一些就是他们会做的一些事情，像摘草莓这种。虽然说我们在国内也可以摘草莓，但是在印尼摘草莓这种体验还是有点不一样的。特别是它的草莓其实还是生长得蛮好的我觉得味道跟国内的差不多。这边的环境也很好，就是摘草莓的感觉，你就是在这个群山环绕之下，然后有阳光，非常的舒服。现在本来我们到了一个就是一个可以看全景的地方，现在没办法下车，那个猴子一直在外面盯着，而且它非常野，它是那种野猴子。你看 ，Oh my god！ 我们一旦下车，马上就会被它洗劫一空。
OK， 现在呢，我们已经到我们民宿附近了，然后我们准备在这里吃午餐。从那个火山村庄那边过来，我们民宿其实还真的挺远的，开车开了超久，而且一路上路不是特别好开，因为它的弯道特别多，然后很多急弯，很多那种上坡路、下坡路，所以还是挺麻烦的。我觉得，如果要去那个地方一日游的话，最好是包车。我觉得骑摩托车的话会有点累，如果不是一日游的话，那就建议在那边住2晚左右，因为那边还有瀑布啊，还有其他可以玩的地方，就是有瀑布，还有火山村庄这些，就一起可以待个2、3天的样子，我觉得。OK， 我们现在在这里吃午餐，哇！我们今天下午就没安排其他的行程了，吃完午餐我就回去民宿那边休息了。非常当地的一餐，真的很多菜，有一些素菜是我们之前没吃过的，就是一些蔬菜啊之类的。跟着本地人真的可以吃到本地菜。这个炸的我吃不出来里面到底是什么。豆腐啊？我觉得不是，不过还挺好吃的这个。我先试一下阿迪的这个。Yes。peanut。Yeah, peanut。花生酱，是不是好吃 Tofu。Tofu peanut and maybe the。他说是有豆腐，加上蔬菜啊，然后花生酱，很香。真的耶，我也觉得这家路边小店的味道挺好的，是吧？怪不得那个 Google Map 上它评价还挺高的。这个就是空心菜，只是他们的做法跟我们不一样，它是加了一些辣椒酱之类的，有点像凉拌的那种空心菜。我们现在已经跟阿迪他们告别了，我还是给了他一些辛苦费，就是我塞400给他，他不要，然后我就给他的朋友了，因为今天他们也很辛苦的陪了我们1天，然后那个汽车也需要加油，我觉得他就是不想收我们的，但是呢，人家也非常的辛苦，我觉得多少还是要给，特别是他和他的朋友啊，这2天一直很照顾我们。然后来接我们，他说他今天也在库塔这边，如果我待会要去哪儿，或者是晚上要去吃饭，可以让他来接我们。啊，我们现在先回民宿休息吧，我现在有点累。现在呢，我们在民宿的这个餐厅里面点早餐。我们的住宿是包含了早餐的。我们昨天因为半夜起床去看日出，所以昨天就没有吃到早餐。然后今天我们来吃早餐，给大家看一下他们早餐的选择。刚才老板告诉我，就是每个人可以点1份主食 ，pancake 有 omelette， 还有 smoothie bowl。我们2个就一样点了1份。喝的有咖啡、茶、果汁，还有椰子。这个就是这个餐厅的一个公共区域。他们的早餐一般都是你现点现做。这一杯是龙目岛咖啡，我不知道龙目岛到底产不产咖啡，反正就是当地特色的龙目岛咖啡。然后这一杯是果汁，应该是火龙果汁。我想先试试咖啡。就是黑咖啡。果汁很新鲜。
最近来这边就是很喜欢吃这个水果碗，我这个吃的跟之前吃的不一样诶，之前吃的它下面是水果做成的，这下面感觉像是巧克力花生酱的那种，然后上面是一些水果。这个民宿呢有只狗狗，我们随时走到哪它就跟到哪。它现在来那个餐厅这里睡觉。给大家 room tour 一下我们的民宿，快跟我进来。OK， 我们的民宿是一个 loft， 就是上下2层。但是这一层呢，主要是那个床啊，卧室就是这里休息的空间。那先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我们的大床。其实我们已经住了2个晚上了，我觉得这里睡觉真的睡得挺舒服的，而且它外面几乎没有什么噪音，全是那种昆虫啊，就是动物的声音，就是昆虫、虫鸣鸟叫声。这个就是个大床，现在我们已经，大家可以忽略，我们已经弄得很乱了。OK， 然后这里边呢，这边就是一个桌子和椅子，可以在这里放一些东西或者是办公。然后这里呢是一个衣柜啊，可以放一些杂物之类的。只是说我们还没有把我们的包包放进去。OK， 那带大家看一下卫生间。这个就是它的一个卫生间的部分，其实算是露天的一个状态。像这面就是一面镜子跟洗漱台在这里，很简单。然后这有个淋浴，然后马桶啊，这淋浴就在这里，没有干湿分离，但是这空间还是蛮大的。反正就是一个很简单、很自然的一个状态。卫生间蛮简单的，蛮自然的，还可以就是听到外面的声音。现在呢，我们去2楼看看。这是一个小阁楼吧。这个2楼这里也有一个很大的玻璃窗，可以看看窗外的风景。其实这边真的蛮自然的，窗外都是一些绿色的植物。可以看这个空间，其实也算一个休息区啦。如果这里有床的话，前提是，只不过这2楼的话有点热，它空调在楼下，楼下会睡得更舒服一些。2楼上面稍微有点热。哪里？啊！看到了吗？上面有个壁虎。哇，给大家看一下壁虎。我现在下来了。OK， 这就是我们整个房间大概的样子。其实就是很简单，一个巴厘岛风格的一个就是 loft。我真的觉得太舒服了，因为重点是它的自然环境非常好。哇，虽然说我们现在只住了2晚，因为我们在这里订了5个晚上吧。哇，我就已经爱上这里了，真的，这里真的超舒服、超惬意，非常的原生态。我昨天晚上不是在那个房间外面就可以看到那个星空吗？超美，而且我是用手机拍的，超清晰。哇，真的太喜欢了。这个民宿真的非常的好。推荐。其实我不太就是喜欢推荐一些东西给大家，特别是住宿，因为每个人对住宿的要求不太一样嘛。然后其实我在我的视频里面，我只是传达就是我的观点，就是我觉得很好，然后大家其实就是自己凭借自己的一个喜爱程度或者是选择的一些条件来看待我的一些推荐吧。我觉得大家就是凭着
自己的就是一些想法跟观点，不要盲目跟从我的想法。虽然说我自己是很喜欢这里。哇哦，这个小白突然跑到我们房间门口来。其实他第一天看到我们的时候还在就是很凶的，然后后面他就认识我们了。他现在躺在我们房间门口，哎，他好像是在休息。嗨，好乖。你看，他第一天看到我们的时候还在凶我们，他现在已经跟我们混熟了。小白 ，come， 小白 ，come， 跑 ，come here。走啦，他要走啦。哇，给大家看我们民宿前面的风景，真的超美、超舒服，太美了！这个民宿真的，除了它上坡的路有一点陡之外，除此之外真的很完美。龙目岛的旅程还在继续，接下来还会有更多精彩的故事。喜欢的话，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期再见。